好，下面我们来看第二段，看看这个有趣的故事是怎么发生的啊。这个先看第二段第一句话，他说：“Just as Mrs. Richards was entering the dining room, there was a knock on the front door。”正当理查兹夫人在进餐厅的时候呢，有人敲门，噔噔噔，有人敲门。Just as 后面的 as 是引导一个时间状语从句，当某事时候，当某事发生时，前面加一个副词 just 表示就在那个时刻，哎，就在那一刹那，哎，可以这么来说，哎，那么就在那个时刻，我们也可以这么表达也行。大家看到这句话也对，at the very moment when Mrs. Richards was entering the dining room，这个也行，因为表示就或者是正，好多词都行。你像本文中这个 just，它是一个副词，修饰一个时间状语从句是可以的。因为副词修饰状语嘛，状语从句嘛，但是这个 very 呢，very 就是正是，它可以表示就是，但是它是形容词，形容词放到名词前，我可以说 at the very moment 就在那个时刻，哎，这也行，意思类似。然后后面呢再加定语从句 when Miss Richard was entered the dining room，哎，这个也行，但是这个时候这个连词 when 可以去掉，关系副词 when 可以去掉。咱们记住啊，如果先行词是表示时间的名词，the moment，the day。等等等等等等，那后面这个 when 这个关系副词一般是可以去掉的，但是不去掉当然也对，不去掉也行，因为这个 when 可以去掉，所以你看这个 the moment 这个词就本身就像一个连词了，就类似于那个 just as。总之，这两个结构可以替换就好了。哎，这个记住啊，写作中可以放心用。那，咱们看一道疏忽题，请看65页的第九题。这个题出的不错，咱们快些啊，翻到第65页，咱们看第九题。第九题说。什么？Mrs. Richard was entered the dining room。正当理查兹太太进餐厅的时候，就在那个刹那。注意，要根据原文中来选择，意思跟原文的一样。选哪个呢？哎，当然选 A 嘛。At the very moment, Mrs. Richard entered 这个 moment 后面那个 when 看到被省略了。这 the moment 这个词儿本身就像一个连词了。而这个 B 选择 so long as 这是成条件状语从句了。大家还记不记得？As long as 或者 so long as 可以翻译成只要什么什么，只要什么什么就会怎么样？本文中不对，不符合原文了。这个 only when 是直到那个时候，我们说 only 加上时间状语，得翻成直到什么时候才怎么样？这根本就不通顺。这个是不是大家还记得？only 加普通状语翻译成只有才，only 加时间状语是直到才，本文中当然不通顺了。那么 D 选 during the time 在什么什么期间，这个不对。没有表达出原文中就在那个刹那这个意思，不符合原文了。D 选项语法正确，但依然意思跟原文不统一。选哪个呢？选 A 是正确的。注意，表示就或者正，just 是副词，但 very 是形容词，放到名词前面修饰就好了。好，再回到句中啊。正当理查兹夫人进餐厅的时候，怎么样？There was a knock on the front door。有人敲门。The front door 就是这个正门大门了。一般别墅里边有这个 front door，还有个 back door，还有个后门，噔噔噔，有人敲大门。但是你看，有人敲门，咱们同学自己写呀，搞不好这么写：somebody knocked at the front door，有某人在敲门。这个老外一看又会笑，为什么呢？你这个 somebody 是废话，为什么呢？那肯定是人了，就不用说有某人在敲门了。你不可能说，正当他进餐厅的时候，有狗敲门。那不可能是狗敲门，一定是人敲门了。你不是废话吗？怎么办呢？再次出现咱们说的，把动词名词化之后，放到 did 比句型中当无令主语了，又出现这个现象。这又复习了，越复习越熟了，对不对？这个我们再看一看一些例子，看一看例子啊。咱们看看这个句子，你看这个句子又是一个 Chinglish。在中国，有越来越多的人对英语感兴趣，这个 English。你看，有越来越多的人嘛，There are more and more people who are interested in English in China。在中国，有越来越多的人对英语感兴趣。中文嘛，人称主语嘛，那当然用这个人做主语了。那老外说，你不可能是越来越多的狗对英语感兴趣，一定是人。这 people 是废话，那怎么办呢？跟本文中一样，把这个 be interested in 换成名词 interest。然后呢，把人就藏起来了，怎么说呢？这句话就出来了。There is increasing interest in English in China。在中国，有越来越多的对于英语的兴趣就好了，对吧？那是翻译成中文呢，还得用人称主语。在中国，有越来越多人对英语感兴趣，但是人是废话了，
直接用 interest 做主语就好了。哎，咱们再练一个，咱们自个儿练练看啊。人们普遍同意，妇女应该享有和男人完全的平等。平等，咱们在第二课说过，叫 equality，大家还记得吗？不可数名词。这又是一个 Chinglish，为什么呢？人们普遍同意，那肯定是人们同意了，不可能说翻译成狗们普遍同意，狗同意你怎么知道？那除非是童话故事，对吧？人同意，那 people 是废话了，那怎么办呢？跟刚才一样，把这人的动作 agree 换成名词 agreement，然后用它做 doer 宾语主语，有一个普遍的同意，然后呢 agreement 后面加同位从句，把这句子抄下来就行了。就出来了啊！当然，别光看这小人啊，咱们看这句子，看句子啊。There is general agreement， 有普遍的同意。注意，同意不可数名词，前面没冠词。那什么同意呢？就是妇女应该享有跟男人完全平等。但翻译成中文，还得翻译成人称主语。你中文不能翻译有普遍的同意，这都不像话了。人们普遍同意，看到中英文差别了吧？老外喜欢用这个描述客观现象，中国人喜欢人的感受，人称主语。中国人喜欢用动词，老外喜欢用名词结构就好了。所以在本文中说大门上有一个敲门声，咱们翻译成有人敲门就好了。你再看我们在这个另外一课书中，看看150页第32课里面，150页的第8行到第9行，150页的第8行后面到第9行，看这句话。The seabed was scoured with powerful nets, and there was tremendous excitement on board when a chest was raised from the bottom. 你看，都是一样的，异曲同工。这个 seabed 是海底，这个海底呢被用结实的网彻底搜索一遍。这个 scour 表示这个本来是彻底搜索，它本意表示用什么铁的东西在刷锅的意思。那派生也彻底搜索，并且怎么样呢？看后面啊，当一个 chest 大木箱子。从海底被拉起来之后 ，there was tremendous excitement on board。咱们在第10课讲过 ，on board 表示在船上，在船上有大量的兴奋 ，tremendous 表示大量的、很多的。船上有大量的兴奋，这不像话。中国人不能说船上有很多兴奋，这不像话。翻译成中文怎么翻译？船上的人们兴奋极了。咱自己写的时候可能会讲 ，people on board were very excited。老外说那肯定是人兴奋的，船上不可能是狗兴奋、苍蝇兴奋的呢。人藏起来了，把这个兴奋 excited 换成名词 excitement， 有大量的兴奋，这不立刻就出来了吗？咱们再看一看当年的考研的英译汉部分，你看这个句子咱们以前翻译过，今天再看一遍啊。While 在这儿得翻译成尽管，老师说了 ，while 有三个意思，做连词的，当某时翻译成而或者尽管。但放在句首不可能是而，放在而一定是跟前半句对比，放在句首没法对比了。句首呢有可能翻成当某时，但当某时一般不用在现在时里边。这里面用现在时，当某时的事不可能天天发生啊，放在句首后面现在时一般来说都是尽管。尽管呢有关法律方面这个新闻报道 journalism， 咱们 journalism 也讲过，新闻学、新闻报道、新闻业都想的，有关法律方面新闻报道的质量区别差别特别大。Very greatly， 有的特别好，有的特别烂。但是怎么样 ？There is an undue reliance amongst many journalists on interpretation supplied to them by lawyers。咱们越讲越好讲了，因为大家知识在增长。大家还记不记得在第12课《荒岛生活》里面讲过，过分的乐观、过分的悲观，就 unduly optimistic， 还有 unduly pessimistic。Unduly 是 U N D U L Y， 那 undue 把 L Y 去掉，再还原上字母 E， 不是形容词的过分的吗？有一个过分的依赖 reliance， 咱们第三课单词讲过，动词 rely， 名词 reliance， 在记者之间有一个过分的依赖，依赖的是什么呢？是这个解释，什么解释？被律师提供给他们的解释 ，interpretation 表示口译或者是解释，这儿没有老外肯定是解释了，但是翻译成中文的话，不能翻译成在很多记者之间存在着这么一个过分的依赖，怎么办呢？那肯定得有人做主语了。但这依赖动作有出发者是谁呢？是记者们依赖。翻译成中文呢？用记者做主语，把依赖变成动词，把名词换成中文的动词。然后被动呢？中国人喜欢用主动，倒过来翻译啊，就是很多记者过分的依赖于律师给他们提供的解释。但英语中依然把人的动作依赖变成名词，放在 doer 宾语型里边，只不过呢，说出是人，得说是谁，在什么人之间存在这么一个东西就好了。这个句子好翻译了，很多记者过分的依赖于律师提供给他们的解释就好了。
这个翻译就满分了，就拿到了。所以我们越看对英语句子越理解的深刻，就越容易写出不但正确而且地道优美传神的好句子。咱们三次开始不但写得对而且写得好。后面这句话简单，叫 She knew it must be the baker， 她知道呢这肯定是面包师来送面包了，到这终点敲门的甭说不可能别人，一定是面包师。但有的是面包师他又知道是谁，为什么 it 呢？不应用 he 或者 she 吗？这个 it 怎么回事呢？因为他没有看到这个人的脸，我推断他是谁的时候没有看到这个人，咱们一般用 it 这个词，而不用什么人称代词，什么 he she 或 you I， 这一般都不说啊。你比如说我们蹦蹦蹦有人敲门，或者在电话里边有人打过电话，我说是谁呀、没有看到，那个在门外，那个在电话线的那一头，没看到怎么问呢？不能说 who are you， 你是谁，不行，没看到怎么办？也就 who is itWho is it？ 是谁呀？不能说 Who are you？ 这个当面看到脸才能问 Who are you？ 我们再读一下 ，Who is it？Who is it？ 是谁呀？表示着没有看到脸。或者也可以这么说 ，Who is there？ 那边是谁呀？也行，在别人敲门或者别人打过电话的时候都可以这么问。再来一遍 ，Who is there？Who is there？ 这个都可以，而不能问 Who are you？ 这个容易错。这个为什么判断是面包师呢？后面说了 She had told him to come straight in and to leave the bread on the kitchen table。 这文章中有交代，这个理查兹夫人曾经呢跟这个面包师说过，看来他是个男的、然后把这个如果他是不能开门的话呢，你甭问了能不能开门，直接推门进来，然后把面包放在厨房的桌子上，你走掉就可以了。咱们都是老街旧邻的，都是老街坊，甭客气了，进门东西放你走就行了。咱们先看个语法成分的分析。这个白颜色的依然是句子主干，我们发现这依然是两句话构成个并列句，中间依然是 and 连词 and 连接。在第一句话里面的主干是 she had told him， 他曾经告诉过他，然后后面那个 to come straight in 是跟 tell 搭配 tell somebody to do， 让告诉他干嘛呢？告诉他就直接进门就行了。然后呢 if ever she failed to open the door 可以把它看作个条件状语从句，如果要是他不能开门的话，这 ever 只不过语气、加强一些，在任何时候只要他不能开门、不能开门怎么样呢？你直接推门进来就行了。并且怎么样呢？ and to leave the bread on the kitchen table， 你看 and 后面这个主语谓语跟前面一样，所以的主语谓语都省掉了，省的是什么呢？ and she had told him to leave the bread on the kitchen table。 你看 and 后面那个 to do 明显不是跟 to open the door 并列的，而跟上一句话的主句中 to come straight in 并列的，对吧？为什么呢？因为 and 是并列连词，连接两个句子嘛。所以呢，他还告诉他呢，你把面包放在桌子上，然后走掉就行了。这是语法成分分析出来之后，就不容易把句子看错了，这么一个好处。这个里边我们有一个重点的词汇来看一看，就是这个副词 straight。这个 straight 在这儿不翻译成笔直的，而翻译成直接、立刻、不耽搁的。注意，它是副词。这个词既是形容词又是副词，做副词时不要加 my， 不是 straightly， 形容词副词都是 straight， 在这儿当然是副词。这个表示直接不耽搁的，它的英文解释是 directly immediately 或者 without delay， 不耽搁的，立即立刻马上，我反正直接去做某事了。而且这个直接这个词呢，它的位置也很直接，它一般直接跟在中心动词后面，而不放在什么副词介词后，直接放在重心动词后。我们看例子 I got home and went straight to bed。 我到家之后一看太晚了，直接上床睡觉，就没有洗，就直接上床睡觉了。 Go straight to bed 并不是走直线，并不是到家里走直线，你走弯线有地雷，不是这意思，直接去睡觉。而且我们不说 went to bed straight， 而是 went straight to bed， 直接跟在动词后就好了。再看一个例子 Time is short so I'll get straight to the point。 Time is short so I'll get straight to the point。 Get straight to the point， 直奔主题，这个 point 是要点主题。我说时间有限，所以呢我就不用寒暄，不用客套了，不用扯闲门了，咱们直接奔主题而去，叫 get straight to the point。 你看这也是这么一个用法。这个举一反三的咱们可以多看几个，你看当年的听力真题里边也出现了这个副词 straight，咱们看是不是也是这么用的？咱们听一听，同时看应该选哪一个。好，我们先来听第一遍。
We thought we'd all go out for lunch today. Can you be ready to leave at 1 o'clock? I have to pick up my car and do a couple of other errands, so I'll just come straight to the restaurant. What will the woman do? 他们 What will the woman do? 这女人要做什么事儿？咱们再听一遍，同时看应该选哪一个。We thought we'd all go out for lunch today. Can you be ready to leave at 1 o'clock? I have to pick up my car and do a couple of other errands, so I'll just come straight to the restaurant. What will the woman do? 他们 What will the woman do? 这个女人将做什么事儿呢？咱们看看应该选哪一个。好，大家说说看，这里应该选哪一个呢？正确答案应该选择 B 选项 ，meet her friends at a restaurant， 在饭馆跟她的朋友们见面。为什么选 B？ 咱们看着原文，把这个片段再听一遍。We thought we'd all go out for lunch today. Can you be ready to leave at 1 o'clock?I have to pick up my car and do a couple of other errands, so I'll just come straight to the restaurant. What will the woman do? 这个是一个男女的一个对话。第一个男人说 We thought we'd all go out for lunch today. Can you be ready to leave at 1 o'clock? 就是我原来认为咱们不是中午要一块出去去吃个饭吗？那你一点钟能不能咱准备好，咱一块在一点钟这个去出发呢？第二个女的这么说 I have to pick up my car and do a couple of other errands, so I have just come straight to the restaurant. 你别的都没听懂，只要听懂了 come straight to the restaurant, 直接去饭馆了。这个后面题就能做对。她说我呢必须第一个得先取一下我的车，可能存在某个地方 pick up my car, 先取车 and do a couple of other errands. A couple of 就在两三个。A couple 本来表示一对两个，但不一定是两个，它是个概述，就两三个。A couple of hours,两三个小时 ，a couple of days 叫两三天，连读 a couple of， 我们大声来读一下 ，a couple of，a couple of， 这个意思。那个 errand 呢，表示差事，我们大声读一下 ，errand，errand 就是差事活，比如说接孩子啊，打酱油啊，这种都叫 errand。我呢，先去取车，然后做两件别的事儿，对吧？所以干脆呢，我直接去饭馆，你就别等我们了，你再等我的时候就晚了。我干完事儿之后，咱们去饭馆见面，是什么意思呢 ？Meet her friends at a restaurant， 在饭店跟朋友们见面就好了。注意这个 straight 表示直接不耽搁的去做某事啊。好，这个看到这儿，再回到这句话中，他以前曾经告诉过这个面包师，说是可以直接进来，什么时候呢 ？If ever she failed to open the door。这个 if ever 其实跟 if 差不太多，只不过 ever 呢语气可以加强一些。如果而且无论何时，只要是他如果不能开门的话，不光是这一次，任何时候只要不能开门 ，if ever， please raise your hands if ever have question to ask。如果大家有问题来问的话，直接可以举手，无论什么时候有问题都可以举手。这个 if ever 是这个意思，有的时候它甚至类似于 whenever， 无论何时怎么，无论何时不能开门，直接进来就行了。if ever 是。如果，但是任何时候都是这个事儿会发生。这个条件对时间是没有限制，叫 if ever， 类似于 whenever。那为什么用 if ever 呢？因为无论是什么时候，因为我不知道我在干嘛，是未能开门，为什么未能开门？我不知道当时在干嘛。咱们推测一下 ，maybe she was asleep， 可能她正在睡觉，您敲门我听不见。Maybe she was on the phone， 也许她，这不能翻译成正坐在电话上，这个硌屁股啊。也许他正在打电话呢 ，be on the phone， 当时没法去开门，正打电话，正打完接电话。Maybe she was listening to music， 可能当时呢在听音乐呢，没听见，或者甚至呢 ，maybe she was in the bathroom， 可能正在如厕呢，正在上厕所呢，或者在浴室洗澡呢，等等等等，不方便去开门。总之，碰巧他不能开门，管他是听音乐是打电话是在睡觉，反正当时碰巧不能开门。碰巧不能开门，咱们看怎么说。翻书看65页第十题。65页，咱们看第十题。这个题说 ，If she ever 什么 the door and to leave the bread， 如果她要是碰巧不能开门，选哪个呢？碰巧咱们讲过 ，happen to do， 只能选 D， 对吧 ？Happened not to open the door， 碰巧当时不能开门的话，您直接进来就好了。这个是符合原文的，通顺的。
其他几个呢，意思不通顺。第一个叫 miss open the door， 错过了开门了。我就在家里开门，怎么会错过这个事呢？不可能的。那 B 选项 forgot to open the door， 忘了开门了。你正在敲门，马上就忘，这脑子有病了，这就啊，不可能是选 B。C 呢 ，did not succeed in opening the door， 未能成功的开门了，这个不行。Succeed in doing something， 就终于成功的完成了某事。一般强调这是通过艰苦努力之后，终于设法完成了。这个开门不是一个很复杂的事嘛？除非这个女人身体有残疾的，费了半天劲从地上爬着到了开门，满地都是血，对吧？终于把门开开了，这没有这么很可怕嘛？就是碰巧不能开门，选哪个？选 D， 正确。好，再回到文章中，如果不能开门怎么样呢 ？And to leave 你就进门了 ，and to leave the bread on the kitchen table， 然后把面包就放在桌子上走了就行了。这个 leave 不是离开面包，而把东西放下，人走掉的意思，就是把东西留在这儿，人走开。比如说我们经常在口语中都可以这么说 ，Please leave a message， 请留个口信吧。把这个东西 message 放在这儿，你走掉就行了。再比如说 ，Please leave your address， 请留下您的地址。这个 leave 也是把东西放在这儿。您地址告诉我，您走掉就行了。就走以前把这东西放在这儿。本文中呢，把面包放在这儿，面包师走掉也行。甚至由这个意思派生一下 ，leave 还可以表示把东西忘在哪儿了，东西放在人走了呗，遗忘在某个地方也行。This anybody leave a jacket behind last night？ 昨天晚上开了个聚会，我说昨天晚上有没有人落下一件夹克衫了呢 ？Did anybody leave a jacket behind last night？ 这个 leave 在这儿是忘把东西忘在那儿了。东西放在这儿，人走掉了，也可以用 leave， 这么一个意思。好，再看下一句话，他说 ，Not wanting to frighten the poor man, Mrs. Richards quickly hid in a small storeroom under stairs， 因为不想呢吓唬这个可怜的家伙，理查兹太太迅速就藏到了楼梯下面的一个小不丁点的储藏室里边。咱们看个语法成分的分析。前面这个 not wanting to frighten the poor man。Wanting 我们一看是现在分词，是非谓动词，非谓动词在本文中当做一个原因状语来用，这是很明显的，得翻译成因为他不想吓唬这个可怜的家伙，所以他藏起来了，可以这么说。为什么可以用非谓动词呢？我们说非谓动词使用的时候，一般不出意外的话啊，一般来说它的逻辑主语跟主句主语是统一的。不想吓唬可怜的人是谁？不想吓唬呢？理查兹夫人吧，就是他们，主语统一了，就不用说 because she didn't want to frighten，直接用非谓动词 want 或者 wanting。注意非谓动词的否定，无论是分词还是不定式，在前面叫 not 就好了， doing 或 not doing， to do not to do 就好了。这是因为不想吓唬这个可怜的人。后面的白颜色是主句，他句子主干藏到了这个小储藏室里面。所以呢，我们说了他本文中就相当 because she didn't want to frighten the poor man， 首先呢换成非谓动词，主语没了，连词没了，把这个中心动词 want 或者 wanting 又是主动的，那否定的在前面加个 not 就好了，非常简单啊。这个我们练一练，来练一练。看这句话，这句话比较啰嗦。那 because he didn't want to be recognized, the suspect dressed up as a priest。这里面搭配都是讲过的啊。因为他不想被认出来 ，recognize， 咱们在第一课的单词里就讲过啊 ，the suspect。在第一课的这个标题中讲过，嫌疑犯，我们还讲过一个在逃的嫌疑犯 ，a suspect at large， 对吧？这个嫌疑犯，注意读成 suspect， 怎么样呢 ？Dress up as 刚讲过，是打扮成了一个 priest 牧师神父，打扮成了一个牧师的模样。这个从句主语 he 就是嫌疑犯，主语都统一了，就不用原因状语从句了，直接用非谓动词就好了。怎么变呢？跟刚才一样，把中心动词 want 是主动吧，换成 wanting 就好了。在前面否定加 not， 说一说吧。Not wanting to be recognized， 后面一样 ，the suspect dressed up as a priest 就好了。那么第二句话明显比第一句话简洁一些，就用不着非得用状语从句了。状语从句主语跟主句主语一致，一般来说咱们可以采取非谓动词这个形式。那么否定前面加个 not 就好了，特别简单。好。他迅速藏到了这个储藏室，就是楼梯下面的一个小的 storeroom 里面。